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这一时段的《明镜要报》。首先，我们来看今天的内容提要：党羽遍地，权势膨胀，引发警报。下个清洗目标是他。习近平父亲开明改革，儿子却成了独裁者。罗马市核心高层全部失踪，卷钱跑路至马来西亚冠军失宠。全红婵落选世锦赛阵容，昔日国宝待遇骤降，铁饭碗碾压名校梦，高考状元争当公务员。好，接下来我们看今天的报道内容。党羽遍地，权势膨胀，引发警报。下个清洗目标是他。综合媒体报道，中共高层权力斗争白热化，中南海内部分裂已经到了无法掩饰的地步。高层互相勾心斗角，在政治斗争中，对习近平怀有不臣之心的大有人在。目前，中共权力金字塔已经出现裂痕，内部四分五裂。有分析指出，中共20大后，中南海权力格局变化中，掌管财经的副总理何立峰不断培植势力，党羽目前遍布经济领域，然而所用之人治国无方，经济搞得一塌糊涂，难保不成为习的替罪羊而遭到清洗。何立峰是公认的习近平心腹，他最近频繁出现在国际场合，又主导与美国的关税谈判，成为中共的窗口式人物，一时风头无两电。海外时评人士杜正分析指出，掌握钱袋子的何立峰是在现届政治局成员中，在布局自己人方面是最厉害和露骨的。目前，何立峰的党羽遍布经济领域，发改委是何立峰的老巢。何立峰卸任主任职务后，现任发改委主任郑善杰是何立峰在福建时的旧部。中共前财政部长刘昆卸任于1年后，又重返财政部，并罕见地同时兼任中共全国社保基金会党组书记与理事长职务。刘昆是何立峰的老同学，而接替刘昆任财政部部长的蓝福安，则是刘昆早年任广东省财政厅厅长时的副手。何立峰还被指在中共官场有个下大帮。何立峰是中共中央金融办主任和中央金融工委书记，而现任中央金融办常务副主任、中央金融工委常务副书记王江是何立峰的厦门大学校友。去年9月27日，海南省委副书记沈丹阳被任命为国务院研究室主任，就是总理李强的头号智囊。沈丹阳是福建漳州人，也毕业于厦门大学，是何立峰的学弟。海外时评人士李恒清披露，中共20大开会前后就得到消息，说福建帮在经济领域话语权最重，几乎是掌握了整个中国的经济决策。所以后来大家看到郑善杰、蓝福安、刘昆这些人握了实权，用自己人如果是贤能人士也没什么，但这个经济班子的权力很大，却能力有限，所以中国经济搞得一塌糊涂。李恒清认为，现在何立峰的权力比他的前任刘鹤权力要大，这是由于他和习近平关系更铁。当年他从天津被调到发改委，在尚未副国级的全国政协副主席，就是习近平在做布局，但恰恰是何立峰在治理经济上毫无建树。他当天津副市长推出了滨海新区，结果留下了鬼城和巨债，由这帮人来管理中国经济，自然不会好。另一方面，这种肆无忌惮的培植势力，恐怕也让其他习家军甚至习近平本人有所猜忌和顾忌。在中共高层中，中共总理李强和常务副总理丁薛祥都有经济管理权限，而且各有自己的管理团队。两人和何立峰之间的关系也引人关注。现在国内和海外各种传言满天飞，包括中共要开4中全会、21大有人抢班夺权等等。一方面是因为中共黑箱操作造成，另一方面很多是党内不同政治派别传递出来的消息。李恒清举例何立峰专权与人结怨的例子，比如担任过财政部副部长的邹嘉仪，最近获任命为亚洲基础设施投资银行的第3任行长。此人据说能力很强，内部传出他本来会接替刘昆当财政部部长，但何立峰要求刘昆延长他的任期，把职务留给了同样是何立峰亲信的蓝福安。台湾南华大学国际事务与企业学系专任教授孙国祥分析指出，何立峰的特点在于其培植势力的速度和深度，他形成自己的下大帮，有明显的个人权力扩张意图，这样一定会引发内部的摩擦。除了会引起部分
专业技术官僚的反感，会影响机构内部的士气和效率，也会冲击总理李强，可能导致李强团队与何立峰团队在具体政策执行上产生摩擦。此外，习近平因动辄对外大撒币，一直备受民间诟病。何立峰为习牢牢掌管钱袋子，未来习可能用它来与政敌讨价还价。有分析指出，近期习近平势力频遭清洗，何立峰或许也早被反习派盯上。稍早前，中共财政部农业农村司司长吴奇修落马。吴奇修实际上是帮习近平策划全面脱贫、全面小康的一个关键人物。吴奇修的上面是刘昆，刘昆的上面是何立峰，这三个人负责实现习近平的脱贫神话，而隐藏在全面脱贫、全面小康背后的重大腐败，显然已经被反习派盯上了，清洗迟早会指向何立峰。我们继续来看下面的报道内容。习近平父亲开明改革，儿子却成了独裁者。法国《世界报》周五刊登文章，试图解开这么一个谜团。这就是习仲勋是一位开明的改革者，他的儿子中华人民共和国现任领导人习近平不应该也是一位改革者吗？为什么习近平却是一位保守主义者呢？就此，法国《世界报》介绍了斯坦福大学出版社出版的有关习仲勋的英文传记《党的利益至上：习近平之父习仲勋的生平》。在这部传记著作中，作者约瑟夫·托里基安认为，习近平的保守主义是中国共产党的绝对忠诚文化的标志。《世界报》首先描写了这么一个场景：文革高潮中的1967年春天的某一天，13岁的习近平因其父亲的政治问题，头上戴着沉重的铁质高帽子被批斗。在这次批斗会上，习近平受尽了侮辱，甚至连他母亲也不得不随着旁边的人喊着打倒习近平。随后，习近平被送往少年管教所，寒冬腊月，他只有单衣，只能睡在冰冷的地板上，还满身都有虱子。习近平后来坦言，他曾怀疑自己是否能活下去。习近平的同父异母姐姐也在文革中上吊自杀。然而多年后，当父子终于团聚，父亲习仲勋却要求当时23岁的习近平背诵毛主席语录。家庭悲剧以及深切体会过的党的残酷，为什么没有让他们动摇对党的信仰，反而让他们对共产党有了更深的忠诚呢？习仲勋英文传记的作者认为，习家父子都深受布尔什维克文化的影响，这种文化推崇自我磨练，认为个人磨难是政治锻造的熔炉，你受的苦越多，就越觉得党的恩情如山，只有通过绝望与牺牲，才能真正成为党的可靠战士。青年时代的习近平热衷阅读俄国小说，怎么办？其主人公就是睡在钉板上锤炼意志。要想理解为什么习近平将中共视为中国复兴的唯一工具，必须追溯其父亲的红色履历。习近平的父亲习仲勋1913年生于山西农村的一个农民家庭，他成长的山西省饱受贫困、军阀混战、社会动荡和鸦片泛滥的困扰。14岁时，饥荒和霍乱肆虐邻村，习仲勋参与了一场暗杀行动，以毒死一名反革命教师。可是行动失败，却让其他几位教师因此患病。20岁时，习仲勋已经2次入狱，还中过1次弹。他终其一生都在说自己最终会被活埋。1959年，由于一部描写他革命经历的传记被认为有个人崇拜的嫌疑，习仲勋遭毛泽东点名批判，被打入冷宫长达15年，直到1978年邓小平复出后才得以平反。他主导创立深圳等经济特区，并辅佐胡耀邦推动改革开放，让记者、外交官、汉学家、中国公民甚至政权内部人士都不明白的是，既然父亲是一位改革者，儿子难道不应该也是一位改革者吗？为什么这样一位开明的长者，却养育出了一位高度集权、强化党的控制、对内肃贪打压、对外冷峻强硬的红色皇帝？习仲勋传记作者认为，这不是偏离复制，而是对父辈经验的极端继承。习仲勋这位后来的改革派，并非是温文尔雅的自由主义者。早在1930年代，他在肃反中毫不留情，逼供不择手段。1950年，他曾说要杀得人心惶惶。
他的务实改革不过是在革命斗争经验基础上的战略调整，而不是对专政体制的质疑。习近平从父亲那里学到的不是开放包容，而是不要挑战党。毛泽东曾就习仲勋表示，习仲勋是党的利益第一。今天，习近平常挂在嘴边的一句话则是“党领导一切”，这正是习仲勋精神的延续。我们继续来看下面的报道内容。罗马市核心高层全部失踪，卷钱跑路至马来西。近日，知名充电宝品牌罗马市 Romos 发布停工停产通知，其员工生活陷入困境。一名罗马市中层爆料，公司最核心的5名高层在事件爆发后已基本失联，并前往马来西亚，被指控将公司当作提款机，坐拥数亿资金，却不愿赔偿员工。据搜狐科技报道，一名罗马市中层表示，罗马市5个最核心的老板在公司出事后便基本失联，并多次完成法人变更。这些高层将罗马市视为提款机，在香港购买房产和车辆，但危机发生后便踪影全无。报道中没有提到这5个老板的名字，不过企查查显示，罗马市有2个股东雷贵斌和雷灿火各自持股50%前，前后有2名法人雷信荣和雷社信，另有1名监事雷艳玲。该中曾指，罗马市每月销售额曾达2亿元人民币，但公司利润每年底即被老板提走，风险准备金仅留1个月。他称，这些老板每人手握3-5亿元人民币是很正常的事，若每人拿出5000万元，便足以妥善处理员工赔偿和用户召回问题，但他们却不愿付出。罗马市于7月6日凌晨发布停工停产放假通知，宣布自7月7日起持续6个月，除少数召回员工外，其余员工全部停工。通知称，首月员工工资正常支付，但次月起将仅按当地最低工资标准的80%支付生活费。深圳市最低工资每月2520元，80%也就是2016元。爆料人指，这点钱可能连房租都交不起，相当于罗马市变相逼着员工离职，也不给裁员补偿。罗马市员工表示，召回事件刚发生时，几乎所有工种都被借调到了客服岗位来解决遇到的召回问题。没想到的是，仅几天后，公司就突然发布了停工停产的通知，罗马市的线上业务也陷入停摆。目前，其在天猫、淘宝、拼多多等平台的官方旗舰店均已关闭，仅剩京东自营店仍在运营。在小红书上，有罗马市员工对科技每日推送透露，总部和分部一共300多人停工停产，目前还剩下30-40个人留在公司。上个月为应对召回问题通宵加班的加班费至今未发。罗马市成立于2012年3月，注册资本600万元，创办人雷贵斌瞄准智能手机用户对移动电源的需求，推出首款1万毫安大容量充电宝。当时同类产品价格普遍在200元以上，罗马市却以99元甚至69元的白菜价杀入市场，迅速引爆销量。2013年双11，罗马市充电宝单日卖出30万台，销售额破2000万元，登顶天猫3C 类目第一。此后连续11年蝉联该品类销量冠军。巅峰时期，罗马市年出货量超5000万台，营收超2亿，产品远销80多个国家和市场。然而，为压缩成本，罗马市长期使用低价电芯，品控逐渐失控。今年6月，罗马市因电芯原材料问题被强制召回49万台充电宝，大量产品的3C 认证被撤销，随后工厂全面停工停产。上述中层爆料，出问题的产品多为几年前开发的，当时老板们极度以毛利为导向，即使有内部人士对电芯质量问题产生疑虑，公司仍继续使用。我们继续来看下面的报道内容。冠军失宠，全红婵落选世锦赛阵容，昔日国宝待遇骤降。中国奥运跳水冠军全红婵出名后，成为备受关注的公众人物。今年以来，她在大赛中接连失利及近期因伤退赛，引发关注。中国媒体报道指，目前她受到的待遇跟过去相比有明显的差别。全红婵先后在2021年东京奥运会、2024年巴黎奥运会获得
得女单10米跳台冠军。在巴黎奥运会后，其竞技状态出现明显波动。在今年的跳水世界杯比赛中，全红婵连续3次败给了队友陈芋汐，获得亚军。5月下旬，湖北武汉举行了全国跳水冠军赛。比赛前，官方突然宣布全红婵因伤退赛。此次作为世锦赛选拔赛的全国跳水冠军赛，其退赛也就错失了7月在新加坡举行的世锦赛。6月，全红婵回到广东省队进行康复治疗，期间她回到广东湛江老家和家人一起摘荔枝，她脸上看起来心事重重，一点笑容都没有。6月18日，他的哥哥全晋华在社交媒体发视频说，妹妹回到家中，家是港湾避风港，治愈一切。7月4日，中国游泳协会公布了2025年游泳世锦赛中国队各项目参赛名单，全红婵不在名单中，顶替她出战的是全红婵的小师妹，15岁新秀谢佩玲。7月10日，资深体育自媒体东球帝在搜狐发文说，在5月的全国跳水冠军赛，主办方的宣传海报上还一直有全红婵，可是等到比赛前一天，官宣她因旧伤发作退出了比赛。虽然没有参赛，她有来到现场给自己的队友们加油。文章说，不过随后公布的新加坡世锦赛名单中，她依然缺席。在中国跳水队还在紧锣密鼓地进行备战训练的时候，全红婵返回广东省队进行康复治疗。过去几个月，全红婵的体态一直受到议论，加上在世界杯赛中多次出现技术失误，她也受到了很多网友的质疑，不够自律，并讨论她能否回到过去的巅峰状态，代表大陆参加洛杉矶奥运。外界也注意到，全红婵这次退赛和回家都比较低调，跟以往相比形成强烈对比。上述文章说，在巴黎奥运会夺冠之后，返回家的全红婵不仅有国家队专门人员跟随回来，当地体育局也安排了专车，甚至全红婵外出的时候都有安排专人一起，她的家门口也有相应的安保人员保障。文章指，此次专车、专人等待遇全部都没有了，这某种程度其实也说明了成绩波动对于全红婵的影响，特别是当全红婵并不是唯一能够保障这块金牌的人的时候，一切都有了改变。文章最后说，全红婵还能够回归国家队吗？肯定是能，但从全红婵回家待遇的改变，也反映她当前在队中的地位。她想要回归，还是要用成绩说话，只有成绩能够让她回去，只有成绩才能够让她拥有原来拥有的一切，这就是竞技体育。中国体育领域优质创作者、体育知道分子。7月7日的文章表示，全红婵在没有比赛的这段日子里，她确实需要更自律一些，因为她所从事的项目对体重的要求非常严苛，一旦身体发福，那么她想要在竞争激烈的女子单人10米跳台项目上拿到冠军，将会变得异常艰难。文章直指，全红婵现在面临的压力很大，因为中国跳水队有一批新人已经涌现出来，给她造成了强有力的冲击。在这种情况下，她更需要放平心态，不要受到干扰，踏踏实实去做好自己，才有机会赢得更多胜利。6月25日，第15届全运会组委会和残特奥会组委会举行了新闻发布会。组委会副秘书长崔健介绍说，广东跳水名将谢思素、陈艺文、全红婵等将在家乡展现水花消失术，这也代表全红婵将参加11月9日在广州举行的全运会。全红婵的师兄谢思素曾表示，他非常乐意给全红婵分享自己更多战胜伤病的成功经验，帮助全红婵早一点回归到赛场。我们继续来看下面的报道内容。铁饭碗碾压名校梦，高考状元争当公务员。中央社报道，中国近年经济情况未如官方宣传的理想，在就业至上的考虑下，有些城市公务人员及事业单位的报考人数已经超过考大学、警察学校、海关学院这类与公家就业机会相关联的学校，录取分数也比某些名校还要高。河北省秦皇岛市人力资源和社会保障局官网数据显示，2025年该市事业单位招聘报名人数达到创纪录的47649人，其中完成缴费确认35019人，较去年激增9691人，增幅高达38.26%。
财经媒体金融界报道，秦皇岛市的事业编制报考人数在过去5年中成长了5倍，并在2025年首次超过了报考大学入学考试的25515人。报道指出，事业单位报考人数激增的现象是当前中国社会经济转型期的一个缩影，它既反映了就业市场的结构性矛盾，也折射出人们对稳定性的渴望与焦虑。越来越多人偏爱稳定的铁饭碗。根据微信公众号财经媒体城市财经，国家公务员局的数据显示，2025年国考共计划招录3.97万人，招录人数与2024年的3.96万人基本持平，但报考人数相较于2024年的3.3万人增加了38.3万人。人力资源公司智联招聘去年发布的2024年大学生就业力调研报告也显示，2020到2024年期望进入国企的毕业生比例连年上升，近半数47.7%的2024届毕业生希望进入国企工作。民营企业对毕业生的吸引力则持续下降，期望进入的毕业生从2020年的25.1%跌至2024年的12.5%。文章指出，2020年之前，体制内人员创业是潮流，如今风向彻底变了，考公务人员考事业编制才吃香。财新网近日的报道指出，有高分考生放弃985名校，宁愿选择考编考公对口院校，譬如2025年上海海关学院在江苏省物理类的最低分者，已超过2024年上海交通大学医学部在江苏的录取最低位次。正在填志愿的浙江高考生亚亚今年大学入学考试成绩位列全省4000余名，按往年录取情况，这一成绩足以进入浙江大学等985名校，但在和父母讨论后，他目前计划填报上海海关学院海关稽查专业。他说，自己出身小县城，家境普通，毕业后更希望拥有一份稳定体面的工作，而即便是名校毕业，也未必能够找到理想的工作。报道指出，除了上海海关学院，其他例如浙江警察学院、北京电子科技学院等带有事业单位与公务员录取优势的院校，近年录取分数也保持在高位。谢谢您收看民进新闻台，敬请您点赞、分享、订阅、推荐给您的亲友，恳请您点击节目内容简介里的 PayPal 链接支持我们。